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陈毅森林。这次我们将在内蒙古阿拉善盟的沙漠进行探索。也去到宁夏中卫的沙坡头同一片的沙漠地区，一起去探访沙漠奇景，还有回顾那些全世界我去过的沙漠。如果你已经到了阿拉善盟的沙漠，甚至是到了宁夏中卫的沙漠，那不妨去离这里不远的永泰古城看一看。永泰古城虽然不是沙漠景观，但是荒漠上的古遗迹会让你有新的感受。从天空上看，它的外城墙仿佛乌龟，因此这个明代古遗迹又被称作龟城。当地还有40余户的原住民，只要你有耐心，可以在日出日落的城门口守候到他们放羊的时候。而这座古城门，无论是在日出日落的光线当中，还是在星空的宏大背景之下，一直成为我的创作灵感。我在城门的脚下拍出了不少我喜欢的照片。要到阿拉善盟东边的腾格里沙漠，最方便的方法是先到宁夏的省会银川。在银川市区，我们在钟楼旁边看到了许多古建筑层叠的身影。阿拉善盟的沙漠有西边更加惊险刺激的巴丹吉林沙漠，我关于巴丹吉林沙漠的回忆是惊险刺激的。翻过一个沙坎以后，你完全不知道前面路况是怎么样，车会往下掉，所以还是挺可怕的。巴丹吉林沙漠是阿拉善沙漠的主体，其中的秘鲁图峰是世界上最高的沙丘，海拔1611米。在它的周围可以看到沙漠当中的海子，用无人机我拼合出来了这样的全景图像。也有东边更加连绵不绝和平缓的腾格里沙漠，而腾格里沙漠一直延续到宁夏接近中卫的地方，被称作沙坡头的地区。当地人说，如果巴丹吉林沙漠的越野是中学生，那么腾格里沙漠的越野则是小学生，因为这里的沙丘并不是十分的高。沙漠当中也并不是没有生机的，比如我在沙漠当中经常可以遇见这样的石克拉，也可以在沙漠植物沙脊当中发现小蜥蜴的身影。而这样连绵不绝平缓的沙丘通过长焦拍摄，则是另外一幅抽象的景观。而关于国内的沙漠，我印象深刻的还有面积非常非常大的塔克拉玛干沙漠。
在葫芦岛地区沙漠跟绿洲的交界，不光有水源，还有着沙漠胡杨林的踪影。不少影像产品需要可靠的高速 TF 卡作为存储，在这次旅行拍摄的无人机视角当中，我们使用雷克萨 1066X TF 卡来进行高质量的视频和照片拍摄，最高120兆每秒的写入速度，搭配 Write Boost 技术，让我们可以在空中长时间稳定拍摄 4K 超高清视频。160兆每秒的写入速度则方便我们快速备份素材，一期文件只需6秒即可备份。512GB 的大容量可以保证每次旅途不用频繁清空无人机存储卡，可以保留卡中素材作为双备份。数据存储的重要性远超一切。无人机拍摄搭配使用雷克萨的存储产品，让我们可以专注创作，放心分享。而世界其他地方的沙漠一样让我印象深刻，比如加州死亡谷的沙漠，在荒野中间的小沙丘，每天随着风的作用不断改变地形。我拍下了这样的照片。加州除了有死亡谷的小沙丘之外，还有会自己跑的石头，被称为风帆石，它们留下一道道神秘的脚印。最长的一条长达300米，冬季的夜晚，死亡谷地区土层会结一层薄冰，这层薄冰与凛冽的寒风共同作用，推动风帆石在地面上缓缓移动。在星空之下，我拍下了风帆石的荒漠景观。在美国印象深刻的沙漠还有新墨西哥州的白沙公园，它的沙子是白色的。在新疆西部的白沙湖也有着同样的白色沙漠。在腾格里沙漠用长焦望远，沙坡连绵的起伏和人造的遮蔽物在一起形成了独特的节奏。也不要忘了被称作地球心脏，某些角度看上去是粉红色的乌兰湖。而说到特别的沙子颜色，最令我印象深刻的就是纳米比亚的红色沙漠。而在纳米比亚南部的鬼镇卡曼斯科，是现实版的废土世界。因为曾经的陶钻石热潮，人们涌入这里，又随着沙漠化和钻石价格下跌，这里被遗弃。我在这废土世界拍到了这样的照片，这也是我国家地理摄影比赛的获奖作品之一。同样是红色的沙漠，还有稍微不一样的玫瑰色沙漠的约旦 Wadi Rum。其他像是中东的沙漠、摩洛哥的沙漠也令我印象深刻。如果有机会，我下次想拍摄的国内的沙漠是更接近的拍摄敦煌一带的沙漠。敦煌的沙漠除了荒漠景观上的雕塑让我印象深刻，其他让我震惊的景色还有这个沙漠当中的巨型镜子。它叫熔岩塔光热电站，通过让水和盐在不同状态之间切换来实现发电和储能。它所发出的光芒在几公里之外都能一眼看到，为了看清细节，必须戴上墨镜才能看见镜子所反射的一道道沙漠当中的光束。而关于这次阿拉善盟的沙漠探索，
要等到我们在沙漠待到天晴的时候，等到阳光开始掠过沙漠的顶端，等到星空开始出现，腾格里沙漠、宁夏沙坡头等地方又是一幅别样的景观。沙漠太美了，此时此刻我想来一首陶喆的《流沙》点播时间。再看一眼有过的幸福，爱情好像流沙，我不挣扎，随他去吧，我不害怕。那在沙漠当中，尤其是在阿拉善这个区域啊，包括宁夏中卫这个地方，有很多的这样小树林，我们称为梭梭林啊。像我旁边应该没认错的话，是一棵红柳。那这样子的植物呢，它们被铺洒在这个沙漠的边界，能够帮助我们起到防风固沙的作用。沙漠植物知多少？阳光下的沙丘显得格外的耀眼，而天上云的移动，让这样的光影连同着沙丘本来的向阳面跟背阳面，一起谱奏出一曲关于沙漠的光影交响曲。而最让我感动的时候，莫过于夜幕降临，当沙丘的光逐渐平缓下来，星空逐渐露出它的踪影时，顺着沙丘的高低起伏和延绵的曲线，查找星空的角度，用星空机记录下星空不一样的颜色和色彩。这样的景观，这样的照片，可以让我忘记每次进入沙漠的疲劳和总是浑身沾满沙走出沙漠的狼狈。不知道你关于沙漠的想象跟回忆是什么，欢迎在评论区分享出你拍摄的关于沙漠的回忆。这里是陈一森利，我们在世界的下个角落相遇。 See you in the world.